这就是你们俩房间？不是，是谁房间最重要是几点睡。你们几点睡？都得3、4点了。我看球我也晚睡。韩哥能晚睡吗？我跟韩哥睡。就是啊，就是因为我睡觉特别轻，就别人打呼噜，然后我就睡不着，然后睡不着之后我就脾气特别差，然后我特别想打他，但是峰哥可能是打呼噜那个人，但是峰哥又那么高，我打不过他，然后所以就会一宿都很窝囊活的啊。晚上吃啥呀？你不是减肥吗？你不吃啊？韩哥做饭，我肯定得吃，否则不吃都不给他面子啊，是不是？韩哥也没有那么要面子呀，你就他肯定会逼我吃，然后又赖我。你明明在自个儿逼自己吃啊！咱们看见肉了吗？没有。饭里没有肉，怎么叫饭呢？啊？是吧？没有肉啊？反正为什么都没有肉？你们都瘦成这样了，也只有我身上有点。咱们10周年要切自个儿其中一个人啊！